尊敬的各位大德、各位菩萨，大家好。我们继续来学习《地藏菩萨本愿经》，请看《阎浮众生业感品》第四。我们上一次讲到，释迦牟尼佛应定自在王菩萨的请问，为我们讲述地藏菩萨过去久远劫前这个因行。那么这第四个公案是讲地藏王菩萨过去是一位光目女，那么我们从这个经文开始念起。罗汉问之：“欲愿何等？”光目答言：“我以母亡之日，知府救拔。”未知我母生处何去？那么，这是在清净莲花目如来的相法之中，光目女的母亲去世了，光目女呢就到寺院里面设斋供养，那么供养一位罗汉。那么，罗汉是证了果的圣人，是大善知识。他在寺院里面度化众生。当光目女来设斋供养的时候，这个罗汉我们说法师必定会给他讲法。那么俗语说无事不登三宝殿。信徒来到寺院设斋供养，总是有所求啊。所以罗汉呢，就问光目女了，说欲愿何等？今天你来这个寺院供养，有什么愿求呢？光目女确实有所求。光目答言，光目女回答说：“我以母亡之日知府救拔。我的母亲去世以后，我呢布施家财，为母亲修复，希望呢能够救拔她，超度她。但是现在呢，未知我母生处何去？不晓得自己母亲现在在哪一去？这是六道中哪一道？”那么，这是光目女思念母亲她的孝心很恳切。自从母亲去世以后常常是念念不忘，念念想着帮助母亲脱离苦海。这是他知恩报恩《涅盘经》上有句话说：“知恩者，大悲之本佛菩萨的大慈大悲，都是
从知恩报恩那里呀、生长的，都是从孝心那里呀、生长的。所以地藏法门呐、是根本法门，是大乘修学的基础啊！有孝亲尊师而生养啊，大慈大悲的心。如果不懂得知恩报恩，经上讲啊，甚于畜生啊，连畜生都不如啊。那么光目女的这种孝心，感动了这位罗汉。我们来看经文。罗汉悯之，未入定观，见光目女母堕在恶趣，受极大苦。罗汉呢，很怜悯她，很同情光目女。这是孝思啊，感得圣贤人的帮助，所以呢，罗汉呢为他入定来观察呢他母亲到底呢在哪一道。那罗汉还要入定才能够观为什么要入定才能观呢？因为只有入定的时候这个心才能够专一心呢，要清净到一定程度的时候，这个空间的维次我们就突破了我们凡夫平时心地杂乱所以呢只能看到我们这里三维空间其他的空间呢就看不到了这六道这是不同维次的空间呢要入定才能够观察。那么当然这是一位小圣的罗汉。如果是大圣菩萨呢就不需要入定观了他能够随时随地看到为什么呢？因为他的心清净平时都在定中，所谓若且常在定，无有不定时所以他不需要入定来观那么这位罗汉呢需要入定，入定之后就看到了，见光目女母堕在恶趣受极大苦罗汉看到了光目女的母亲在这个地狱里面这个恶趣就是指地狱地狱是最恶苦的地方了。光目女的母亲在地狱里面受极大的苦痛这都是由于生前造作恶业感得地狱的苦报我们看下面经文。罗汉问光目言，乳母再生作何行业，今在恶趣受极大苦。光目答言，我母所习为号石旦，鱼鳖之属，所食鱼鳖多食其子，或炒或煮，自请石旦，记其命数千万福倍，尊者慈悯，如何哀救？那么
罗汉呐、看到光目女的母亲在地狱里受苦啊，于是就问光目女啊，说你的母亲在生的时候啊，作何行业啊？干了些什么事情啊？造了些什么业呀、会现在今在恶趣受极大苦啊！那么光目女啊，这个时候也老老实实的跟那、法师啊报告了。光目答言：“我母所习啊，我母亲平时最爱干的是什么呢？唯好食啖呢，鱼鳖之属啊。”这个为就是毒啊，他毒爱好什么呢？就是吃啊，这些鱼啊、虾呀、鳖是像乌龟那样子的啊。我们说吃海鲜呢、他母亲爱吃海鲜啊，杀生啊，所食的鱼鳖啊，吃的这些海鲜呢。还偏偏呢，多食其子啊！这些海鲜的啊，那些卵呢、像现在做的那种鱼子酱那一个小的卵就是一个生命啊！所以。你说一罐鱼子酱里面有多少的生命啊？那么吃的时候，为了保自己的口欲呀，忍心残害生灵，或草或竹，自请食啖。杀生的这种目的，就是为了让自己得到一时的口欲的满足用炒的、用煮的各种样的烹饪的手段呢，尽情的来吃要知道这些动物，它不是甘心情愿给我们吃的，它是因为没办法抵抗，被我们抓住了，不得不被我们宰杀，你看看我们宰杀这些生灵的时候，有没有看到，你要杀那只鸡，那只鸡。快快乐乐的伸个脖子给你去宰杀的，没有啊，他不甘心呐，不情愿呐。现在是弱肉强食啊，你的能力大，你的福报大，你把它吃掉了，但是他的怨恨永远埋藏在他的心里头，等到将来。你的福报小了，你一轮回了，你也变畜生了，他的福报大了，那个时候他就来报复，他也来吃你呀，所以今天吃他半斤，将来要还他八两，没有便宜可赚的，现在世人不懂得这个道理，真的是自轻是淡了，任意的宰杀，真的你看，特别是东南亚，像我们这个地区，那杀生啊，简直是无所不杀了，无所不吃了。天上飞的，海里游的，地上走的，
海陆空啊全吃，啊，造的业太重了。所以古德有说，欲知世上刀兵劫，但听屠门夜半声。这刀兵劫就是战争啊！啊，战争怎么来的？啊，我们冷静思考一下，都是冤冤相报啊！啊，仔细听听夜半屠宰场杀生的那种叫喊声，知道这个世上的战争免不了了。啊，如果希望战争永远停止，除非世人都不吃肉了，否则这战争啊不可能避免了。而且呢，一次比一次的残酷。这第一次世界大战跟第二次世界大战相比，第二次大战就比第一次大战呢要残酷的多了。那第二战里面还扔原子弹了。啊，这是指60年前了。那还有第三次世界大战呢。啊，我们可想而知啊，三战决定是比二战那种残酷的程度要严重的多。所以爱因斯坦曾经讲过呀，啊，说，我不知道第三次世界大战将会是什么样子的，但是我能够知道。第四次世界大战呢，大家只能用木棍呢和石头了。这个话固然是有它幽默的成分，但是也是给世人一个警钟啊。什么意思呢？因为第三次世界大战是全球毁灭性的大战。现在的原子弹、氢弹可以毁灭地球啊，好多次啊，把整个文明都毁坏了。所以爱因斯坦才说啊，这第四次的世界大战，大家用什么打呢？回到原始时代了，只能用木棍和石头了，整个文明都被毁掉了。啊，这都是啊杀生招来的果报啊。那么光目女母知道她母亲啊造作这种杀业，必然堕到恶趣呀。啊，因为她自轻实淡，记其命数千万福倍呀。啊，所吃的、杀的。这些生命不是一千条一万条啊，是千千万万条，还要福倍呀，还要加倍呀。啊，所以光目女哀求啊罗汉说，尊者慈悯啊，如何哀救啊，啊，请法师发慈悲心啊，替我解救啊自己的母亲啊。这是光目女的真诚的孝心啊。罗汉悯之，未作方便，劝光目言：如可至诚念清净莲花目如来，见塑化形象，存亡获报。这位罗汉
被这位孝女的孝心呢、感动，非常的怜悯她，为作方便就是呢，给光目女教导她如何解救她母亲的一个方法方便就是便宜的方法，要解救自己的亲人，要用真实的功德才能解救所以罗汉呢就劝光目女说，如可至诚念清净莲花目如来你可以至诚的来念清净莲花目如来的符号教他念佛所以可见的念佛的功德是在一切功德里面最殊胜的罗汉这里没有教导他其他的方法为什么呢？因为念佛是最快最殊胜最方便的方法帮助他母亲快速的脱离恶道所以罗汉被孝女的孝心感动一定要把最好的方法交给他这里最关键的是至诚这两个字念佛要用至诚心这个至就是坚定诚是诚实真诚坚定的心就是不怀疑你要怀疑佛号的功德你的心就不坚定这诚就是不夹杂不间断真诚心里面没有妄念不会夹杂妄念的它不会中断的所以勇猛精进不怀疑不间断不夹杂的来念佛这能够消最重的罪业可以度最苦的罪报所谓念佛是因见佛成佛是果所以罗汉教导他念佛法门兼塑化形象塑化的是清净莲花目如来的佛像因为这位佛是当时的本事那么教他呢念本师佛塑化呢本师的形象这个塑佛像功德不可思议的在科注上清莲法师科注上讲他引用了一段经文说若当有人作佛形象功德无量不可称计世事所生不堕恶道天上人中受福快乐乃至做大梵王端正无比后皆得生无量寿佛果做大菩萨最尊第一当得成佛入泥槃道佛在经上面告诉我们这个塑化佛像
瞻仰佛像啊，这种功德不可思议的啊，他现世就能够得殊胜的果报，将来呀生在善道啊，甚至做大梵天王了啊，福报不可思议呀，而且将来必定能够往生啊无量寿佛国，就是西方极乐世界啊，到极乐世界就做大菩萨了，不是做凡夫了，能够一生成佛啊，广度众生啊，所以能够有这个因缘呐、啊，塑造佛像啊，以恭敬之心啊，去塑造，存亡获报啊，存就是现世的啊，光目女她呢塑化佛像。啊，雕塑的或者是彩画的啊都可以。啊，这个塑化的佛像呢，现世的人自己得最大的利益。啊，那么亡者，你为亡者啊塑化形象，亡者也能够获大利益，他能够得到超度。啊，那么这里呀、啊，关键呢还是啊至诚心。如果心呐、啊，这个不坚定，啊不真诚，那么效果啊就大大的打折扣。啊，好，请看下文。光目闻已。即舍所爱，寻化佛像而供养之，抚恭敬心，悲泣瞻礼。光目女啊，真是依教奉行。她听完罗汉的开示以后，马上啊，舍所爱，把自己所爱的是什么呢？家产呢？把自己的家产通通都拿出来啊，布施供养啊，毫没有啊，坚定之心呢？这是因为他。救母亲的心切了，不惜啊任何的代价，寻化佛像，就马上呢去化佛像，塑化佛像来供养，不仅是自己啊能够瞻仰佛像，也能让大众啊。瞻仰啊，因为凡是见到佛像的人，他就是种善根的。见到佛的形象，阿拉耶识里面呢，就留下一个佛的种子。这个种子将来啊，必定啊，开花结果啊，所谓啊，金刚种子啊，啊，将来。必定因这个善根而得度。那么他这个供养啊佛像，还抚恭敬心呢、啊，悲泣瞻礼啊，他用至诚恭敬的心呢、啊，去瞻礼佛像，瞻就是瞻仰。啊，我们说观佛像，啊，观佛像也是念佛，啊，这是《观无量寿佛经》里教导我们了16种念佛方法，其中一种是观
观相念佛啊，礼是礼拜啊，顶礼啊。那么他的心呢、啊，非常的恳切啊，悲泣呀、啊，是他恳切的样子啊，很悲痛。为什么悲痛呢？因为母亲呢、啊，到了地狱去了啊，让这位孝女啊。感到很悲痛，气是什么呢？哭泣呀、啊，泣不成声啊！啊，那么这里面我们看到，光目女是真实的修行啊，她听法师的教诲以后啊，真干了啊，头一个干的。是舍所爱，舍所爱就是断贪了，贪是我们的根本烦恼啊，一切烦恼都是由贪心产生的啊。那么他真干，断恶修善啊，然后是念佛啊，拜佛，以这个功德啊，回向他母亲。真正有这样的一种至诚心，必定啊得到感应。啊，我们来看下面经文：忽于夜后梦见佛身，金色晃耀，如须弥山放大光明。而告光目，乳母不久当生儒家，才觉饥寒，既当言说。这是感应啊！啊，由于孝女啊，啊舍爱啊化相，悲泣瞻礼。念佛，真实的修行，感得啊，夜晚啊，梦见了清净莲花目如来啊，这是有一天晚上，他梦到了佛身啊，看见佛身呐、啊，金色晃耀啊，如须弥山。须弥山呢、啊，很高很大呀，啊，身相啊，极其的雄伟，啊，这是身现金色，放大光明，啊，照耀啊世间的，啊，这是见到了殊胜的佛身像。那么佛在梦中啊，就对光目女啊开始啊，这耳告光目说：“乳母不久啊，当生儒家，你的母亲那、啊、这个不多久之后啊，就会来投生你的家里啊。”这是他母亲呐、啊。脱离了恶道了，从地狱里面呢超生出来了啊！为什么他母亲能够超生呢？就是因为呀、啊，光目女这种啊真实的修行，至诚恳切啊，啊念佛拜佛，没有真实的修行。不可能超度他的母亲啊！那么他为什么能这样子的真干呢？是因为他母亲堕到地狱里面了，光目女为了救他母亲呢、啊，这才会真干呢啊！所以他母亲呢、啊、有功德啦。如果不堕地狱，他女儿不会真干的。
啊，因为现在堕了地狱了，逼着他母亲啊，他的女儿啊，真干啊，所以他母亲就有这个功德了啊，所以凭着这个功德超生的，所以超度啊啊，毫没有迷信可言，以真实的功德才能够超度亡灵了。啊，没有真实的功德，到寺院里面烧炷香，啊，请几位法师念念经，啊，就以为能够把自己的亲人超度出来了，啊，没那么容易，要自己呀，真实啊，修行啊。所以呀，你要做超度的法会，必须要亲自参加这个法会，而且要认认真真做。啊，随文入观了，才能得到啊感应啊。那么，佛告诉他，啊，告诉光目女，说你的母亲呢，不久到你家里面投生，才觉饥寒，即当言说。啊，这是很小，刚刚出生，啊，刚刚能够。感觉到啊，饥饿和寒冷，啊，那一般来说，出生没几天，小孩就能够啊有这些感觉了，啊，这个时候他就会对你说，啊，说什么呢？就说我是你的母亲，啊，那么这个事情，啊，有的人呢。会觉得很疑惑，啊，为什么小孩子啊，能够啊一出生，啊就能够讲话，啊，而且能够记起啊前世的事情？那么实际上呢，我们晓得一般人之所以啊不能够啊记得起前生的事情，是因为呢，在母亲的肚子里啊待了10个月。啊，很痛苦的，而且出生的时候也是很痛苦。这种痛苦啊，是把我们的那个记忆啊给磨掉了。啊，好像你看，小孩子如果生了一场大病，啊，发高烧，就变成白痴了。啊，以前的事情什么都记不起来了。那我们投生也是这样啊。所以佛告诉我们了，做胎呀，是胎域啊，啊，在胎这个盘里面啊，这个母亲肚子里面像地狱一样的，啊，很苦很苦的，啊，出来的时候也很苦很苦，这种苦让我们把前生的事情通通忘掉了，啊，那么像这样的一种例子，啊，小孩一出生还能够。啊，记得起前生，甚至还能够讲话，这个例子很少。那么通常呢，这属于堕胎。啊，就是本来在母亲肚子里的那个胎儿，一出生，啊，他就走了，他的魂呢，就离开了那个身体了。啊，那么另外一个魂呢，这个时候啊，马上呢，进入到了这个胎儿的啊，身体里面，啊，这个婴儿了，已经出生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他没有受过胎狱之苦，也没有受过出生时候的这种痛苦，所以呢，他的记忆力啊能够保持。啊，是这么一种原因。啊，那像现在这样的一种事情，西方啊不少的科学家。也为我们用大量的案例啊证实了，很多的孩子啊，啊不少这种案例，在小的时候他就能够回忆前世，这些呢很可能属于啊堕胎，啊像美国的一位著名的教授
是维吉尼亚大学著名的精神心理学家伊恩史蒂芬森教授那我以前在美国大学教书的时候还有跟他联系过那么他是专门研究这些孩子啊这个记忆前生的事情比如说他在发表的一个案例中啊讲到这是他在美国的一个案例在1978年出生的一位孩子是个男孩他呢很小的时候啊就能够记起自己的前世他前世是谁呢他自己说他前世就是他自己母亲的男朋友他的名字叫做沃特米勒米勒那么这位米勒先生呢在上一世这18岁啊就跟现在他的母亲呢 是同学所以呢两个人呢很好这个谈恋爱结果呢有一次发生了车祸这位米勒先生呢当场呢就死了那么这位女朋友也非常的悲痛那么后来过了几年这位女士呢也结婚了结婚之后呢就生了个孩子这个孩子原来就是她男朋友前一个男朋友投胎回来的这是因为两个人呢业力牵引又感应到一起来了但是呢这一生呢身份换了那么这个孩子能够很清楚地描述自己过去在死的时候这个开车他还记得自己在高速公路上跟一个朋友一起开车两个人刚刚这个晚会回来因为呢在晚会上喝了酒所以呢头脑有点不清醒那么他们还记得在出事之前在这个高速公路上美国高速公路上都有那些休息亭可以上洗手间的他们上了一次洗手间然后呢又开车结果呢由于打瞌睡车冲出了这个高速公路以外那么这位的男士呢当场毙命另外一个人呢大命不死那么这个事情后来都被证实了因为这些人都在年纪都不是很大了所以呢这都证明人是有轮回的生生世世轮回不休那么这个佛给他预言说光目女的母亲即将投生到他家里来那我们来看下文其后家内必生一子未满三日儿乃言说即手悲泣告于光目生死业缘果报自受五世如母九处暗冥自别如来累堕大地狱蒙如府力方得受生为下贱人又服短命寿年13更落恶道如有何计令吾脱免果然没多久呢他家里的一位佣人一个婢女生了一个小孩这个小孩没有满三日真是才觉饥寒了
就开始呢讲话了。他说，他就是光目女的母亲。极受悲泣啊，告于光目。见到了光目女啊，这是前生的女儿啊。非常的这种悲痛啊，极少是向他点头了小孩向光目女点头这个很悲伤哭泣，告诉光目说生死业缘呐，果报自受这生死业缘就是讲的六道轮回呀。六道轮回里面真是自作自受做善因得善报，做恶因得恶报，果报通通得自己受，没人可以代替你，哪怕是最孝顺的女儿也代替不了你所以他说吾是乳母我就是你的母亲九处暗冥，暗冥就是地狱，我在地狱里面待了很久了那么自别如来累堕大地狱自从我们分手以后我堕到了大地狱里面了那么光目女的母亲说她自己九处暗冥，累堕大地狱，这是她的感受，感觉到时间呢很久实际上她母亲也是刚刚死没多久在人间来看时间没有多少天但是他自己在地狱里面受的苦感觉上是可能像过了几个大劫了。为什么呢？因为在痛苦的环境里面真叫度日如年而且这个时间是不一定的时间是抽象的概念的。像古代有一个这个笔记小说讲《黄粱梦》这是讲一个秀才自己呢煮黄粱，黄粱就是小米煮小米粥，小米粥煮得很快不用20分钟就能煮好了那么结果呢他在煮小米的时候呢这个粥还没有煮好他就打瞌睡一打瞌睡梦到了自己考上了功名，然后做官一直做官做到退休，这人生过了几十年了，然后他猛然惊醒，一看呢，这小米粥还没煮好换句话说他在那短短的十来分钟里面呢，你看在梦中已经过了一辈子了所以这说明呢时间呢并不固定那么这个在六道里面呢每一道的时间不一定你比如说在这个刀立天一天就等于我们人间的100年了所以这时间有时差了，并不是固定的那么这位光目女的母亲她在地狱里面的感受觉得是很久很久的时间了那么今天呢蒙汝福利方得受生，因为您能够在这个清净莲花目如来的寺院里修佛能够念佛所以
这个功德让我超生了。那现在呢，脱生为人了，这是超度了。可是呢，现在为下贱人，啊，脱生到光目女家的婢女的孩子，啊，这是下贱人了。而且呢，啊，这个福报很小，又福短命，啊，人的寿命短，说明他的福报很少，啊，那么他的寿命只有啊13岁。13岁过了之后更落恶道了，啊，又要落到了地狱恶鬼畜生三恶道里面去继续受苦。这是因为啊，他过去的这种罪业还没消掉，所以将来还要受啊。啊，所以过去杀生的果报啊，吃起来觉得很痛快，没想到啊，日后的那种苦日子啊，可长了。啊，从地狱里面出来，脱生为人，还是下贱贫穷。啊，又短命，完了之后呢，又要到恶道里面了，继续受报。可能还要堕畜生，将来呢，啊，去还债。啊，吃别人多少肉，将来得还别人多少肉。啊，所以他母亲呐，非常的害怕、恐惧，如有何计呀，令吾脱面。啊，你有什么样的好的方法可以让我脱离呀罪苦啊？啊，请看下文。光目闻说，知母无疑，哽咽悲涕，而白婢子，既是我母。何知本罪？作何行愿？堕于恶道？婢子答言：以杀害毁骂二业受报。若非蒙府救拔五难，以是业故，为何解脱？这光目女听了这个事情，啊，能够肯定啊，是她的母亲。啊，没有疑惑了。啊，这是跟他在梦中梦到啊，清净莲花目如来告诉他的事情啊，是一致的。啊，那么他哽咽悲涕啊，知道母亲的遭遇啊，啊，非常的悲痛。哽咽就是声音呐、啊、塞在嗓子里啊，出不来呀、啊。啊，悲啼啊。在那里哭啊，然后呢跟这个奴婢的孩子说啊，就是他的母亲，既是我母，何知本罪？既然你是我的母亲，那么你知道你为什么会沦落到今天这样啊这样的地步吗？你知不知道自己犯了什么样的罪啊？做什么样的行业啊，导致你今天呢、啊、堕到了恶道里面啊？那么这位婢子啊，奴婢的孩子，就光目女母就回答说：以杀害毁骂二业受报啊，他知罪了，犯了什么罪呢？杀害毁骂两条啊，杀生啊，吃肉啊，啊，杀的生命啊不计其数啊，这是大恶业，十恶业里面的第一条啊，啊，毁骂这是毁谤三宝啊，啊，那我们可想啊，是光目女。过去也经常劝他母亲呢、啊，啊，断恶修善，啊，劝他母亲学佛了，但是他母亲不相信，啊，甚至在那里毁谤，啊，说佛法是迷信，啊，谤佛谤法
傍身。啊，所以这两条恶业啊，堕地狱啊。啊，如果不是今天你的修福功德啊，就把我的灾难啊，那已是业故啊，为何解脱了？啊，那我的这个罪业啊，没办法得到解脱啊，还会在地狱里面呢、啊、受苦啊。啊，受苦完了以后，啊，将来还要投生到畜生道里面呢、啊，去还债啊！啊，吃鸡的，你要投鸡身去还命债；吃这些鱼虾的，你也得投身这些鱼虾来还命债啊！没有办法解脱了啊！所以，真正想要解脱，唯有要离开六道轮回呀、啊！啊，那我们现前凡夫啊，啊，只能靠啊念佛求生净土。啊，到了极乐世界之后啊，我们才能够真正得到解脱了。啊，所以我们将来能够啊，可以去还债。啊，但是呢，以菩萨的身份还债了，啊，那些累劫的冤亲债主都跟我们有缘，啊，哪怕是恶缘，我们也能够利用这个恶缘呢，帮助他们这个开悟得度，这是菩萨度生的事业了，那完全不是凡夫啊，在六道里面呢冤冤相报了。好，那么现在的时间到了啊，我们呢先休息5分钟，谢谢大家。